会做这个产品，其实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们住云林，然后我们很关注农业。那我们在做的过程里面，我们发现现在人其实离土地好远。那我们就在思考说，我们有没有可能从使用一颗从人到土地都尊重自然的豆子，我们想把人跟土地连接在一起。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动机？是因为我住云林，那云林是农业大镇，那这某部分也是我开始关注农业的一个原因。那我们一直很期待，把人跟土地连接在一起。那很多人会告诉我说，这听起来很像天方夜谭，然后很像是一个行销的术语。可是其实对我来说，把人跟土地连接在一起的概念并不抽象，只是把这个土地上长出来的食物，然后吃到我们的肚子里面，就是一种转化。那其实我们家不过是多了一个步骤，就是把这个豆子呢变成了酱油，就是我们这个勇气杂粮的礼盒。那为什么这个产品叫勇气杂粮呢？因为愿意用这种自然农法的耕作方式去耕作黑豆，其实对生产者来说，它在经济方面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怎么说呢？你想看啊，就是我要把黑豆种的多，我只要加肥料就好。我如果要让它种得漂亮呢，我就是可能在喷那个农药。那在这个状况底下，其实产能高，我们当然经济上就会有很大的收益。可是我们今天选用的这个勇气杂粮的自然农法的黑豆，它是无毒无肥，那就是一切自然的方法来做耕作。那因为一切自然呢，所以它的人工的田间的管理的费用就非常非常的高。那我们可以想象，就是它不使用肥料这种情况底下，它的产量一定很少。那自然农法的这个黑豆，做出来的酱油，产量是一般惯型的1/3而已。所以它的价格到在经过那个人工的管理之后，它市面上的价格是我们台湾的惯型农法的豆子的大概5到6倍。那你就可以想象这个东西在市场上的接受度一定不高。可是我们知道这个农民陈光进大哥他这样子努力的去promote 他的一个黑豆，然后期待有这样子的农法在做推广的时候，我们很期待去有点像是支持他这样子的行动。于是呢，我们就使用他的豆子，然后来制作这样子的一个产品。那其实不管是生产者，还是我们酱油的生产者，还有一个是消费者，其实都应该要有很大勇气，才有办法去接受这一罐酱油。所以这罐酱油有一个我觉得有点好笑的 slogan 就是这是一瓶生产者要有勇气耕作，然后消费者要有勇气购买的酱油。那也期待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呢，慢慢的让大家知道土地的价值。那希望更多人来关注一些土地这边发生了哪些事情。在这个标准字的部分，那我们这个勇气杂粮4个字呢，其实就是刘克维设计师协助设计的。那概念很简单，它其实这个概念很像是怎么讲？我们看那个庙宇有没有？这是那个上面灯笼上都会有一些字这样，那其实很类似那些字，然后灯笼上的字其实都是扁字，只是比较特别的，它是比较属于明体的一个画面，所以你就可以感受到这个字虽然看起来很浑厚，可是它却又透露了很优雅的一个氛围。那某部分它也很象征着我们想要传达对于土地的一个温柔的一个概念。这个就是勇气杂粮的一个标准字设计，不外乎就是以一个环保的概念为主。那你们现在看到所有的它的这个素材，像是纸板，然后橡胶绳稳固这个包装的一个礼盒的本身，然后还有最后一个提绳。那这些呢都是完全可以被分解的，然后我也是特别请人家去设计。像这个提绳呢，我们是跟兴农织带的厂商合作，然后请他们设计一个可以提这个勇气杂粮礼盒的一个绳子这样子。那橡胶的部分呢，它其实就是完全可以被分解，我们使用的是天然的橡胶。发现在谈文化或者是在谈环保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你要别人不要使用塑胶吸管，然后
或者是要关注文化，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它必须通过一个转化，不然就很像一种道德绑架。就像我跟你说，我这个永熙杂粮用很好的那个食材，然后我的食材非常友善土地，那可是它有一个最重要的重点是它到底好不好吃。所以为了让这个酱油变得更永续呢，我们加入了二次酿的一个概念，就是要让消费者感受到好吃这件事情。那什么是二次酿呢？一般酱油的制作啊，就是豆曲酿好之后，我们加入盐水下去，然后盐水变成过了几个月，盐水变成酱油汁，就会变成酱油。那所谓二次酿的是豆曲，然后直接加入酿好的酱油，所以呢，你可以想象它咸味不会提升，可是呢，它的香气跟鲜度会大大的提升。那这个就是我说的美味的部分。